今天为大家采一款绿底红花的简易宽腿裤，门幅对折，折过去臀围的位置，裤长留出一个边，量出我们的裤长2尺3寸半，臀围3尺2，龙门1.5寸。好，裤脚执行下去。裙裤没有落裆，后龙门到边，直线下去，起翘8分，后面放缝头6分，前面进来8分，连击臀围处，后龙门。好，一条简易的裙裤，裁好了。